弟兄们，又是能量满满的一天。嘿，这刚起来们又到丢开冬了，你每天是不是偷吃安眠药的了？哎呀，不行了，我可能提前降冬眠期了，瞌睡不行了。哎呀，发烧的我已经顾好了，你们先秘书啊，我再睡一会儿。这个瞎个跑，从哪雇的？靠谱不？放心吧，专业的。在哪了？别跟我说话了，哎，不行了，介绍来了。瞎个！江派侦查员前来报道。我操，高警，就你啊？Yes， 爱太子。娘之前在哪高警？请报警，王牌侦查员。看起来不太机密的样子呀。你们长官秘书，安全问题交给我。好吧，弟兄们开干！我跑！兄弟们加油干！幸福是属于拼搏的人！嘿！这小家伙还挺励志。放乡愁啊，有我了。老杨来了！靠谱！兄弟们快走！快！老杨，标记！行了，出来哇！老杨飞走了。这个弟兄还算靠谱。哎，我逮住个螃蟹。老杨来了，快跑！我操，我的螃蟹！哎呀，这！我先替你吃了哇，把它抓黑了。哎，这刚跑，哪有老杨了？哪了老杨？这个就发假信号，我就算这个事儿不对嘛。什么情报员，这雇了个间谍，哪个像跑雇的？他。I'm sorry。